这五种肉再香也不能吃，美味却是害人毒药。观看数21397人，这五种肉再香也不能吃，美味却是害人毒药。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，距离过年只剩下几个月了，马上就可以回家吃吃吃了，真是好想家里的红烧肉啊。不过在此小编也要提醒各位，动物身上很多部位是有毒的，美味虽好，可别伤身哦。肉是我们生活中必不可少的一种食物，俗话说无肉不欢，很多人一天不吃肉就觉得不舒服，不管是鸡肉、猪肉还是鱼肉，这些食物都营养丰富，都能够为人体补充能量。不过大家要注意，在吃肉的时候有一些肉类一定不能吃，因为吃了会伤身，比如下面这五种肉类吃的时候要注意。一、米猪肉不能吃，猪身上有一处地方不能吃，长得像一个个的小疙瘩，又叫做肉燥。米猪肉这类疙瘩中含有的病菌和毒素也不在少数，用水煮也不能保证去除，建议这样的猪肉千万别买。二、鱼身上的黑膜不能吃，鱼肚子里面的黑膜是不可以吃的，这层膜叫腹膜脏层，脂肪含量非常高，有一种奇怪的腥味。农药和重金属进入鱼体内时，能集中于脂肪组织，这层膜是很脏的，对肝脏伤害很大。三、鸡鸭屁股上的小三角不能吃，鸡鸭鹅屁股上有一个小小的三角区，是长尾巴的地方，叫腔上囊，含有淋巴腺。是吞噬致癌物质和细菌的地方。是鸡身上的毒素仓库，一定要踢掉。四、羊玄精，羊玄精应该很多人知道吧，有人叫它蹄白猪，其实它是羊蹄里面组织发生病变的，一般为圆猪型。病变的肉肯定是不能吃的。五、猪牛羊别吃小腰子和甲状腺，猪牛羊近处有大量的甲状腺和淋巴结，含有甲状腺素，吃了以后会影响内分泌系统，小腰子就是肾上腺，吃了之后会导致头晕、呕吐、腹泻。除了这五种，还有常见的鸡脖子、气管啊，大家自己动手处理或者外出吃饭一定要留意了，不然就是人家过年你生病，可难受了。如果你通过这篇文章学到了东西，那就转发给身边的朋友吧。